Hello， 今天来做甜甜圈。因为做这个时间太久了，而且还很无聊，所以我看着电视做着。先放入磨好的燕麦粉。今天来做一个西兰花味的甜甜圈。再加入一些羊奶粉，奶香奶香的。他们超爱吃的冻干豆腐粉放一点，再加入冻干鸡肉松，加点水搅拌一下，然后揉成团，但是这个有点粘手，需要加一点椰蓉。揉成这样就好啦。先把甜甜圈的模具拆开，买了4个月了，从来没用过呢。先撒上一层椰蓉，搞错了，再来。模具里边撒上碎花面。好啦，你们就静静的看我做甜甜圈吧。因为这个不太好做，直接跳过了。再撒上一层椰蓉。好啦，这样就完成啦。后面我做了一些磨牙饼干。好啦，拜拜，我们下期再见哦。记得点赞关注，爱你哦。